到卡巴吃货团想要吃饭太难啦，每天辛辛苦苦玩了半天还是没吃上，玩游戏好难啊，你比我菜太菜啦，蔬菜沙拉说出越剧特播小吊大牙啦。中国饮食闻名世界的名片，吃货团打卡首站是上海，一开始是早餐四大金刚，来挑战全员一致，豆浆子饭糕油条子饭糕，每个吃一遍大眼都笑了，重新定义了背后的意思，赢了能吃蟹也就是这样残酷美丽，我们也并不想吃大螃蟹的左腿，偏长手机脑中数那大大卡金杯，在上海住了一年一个月接太菜，菜菜给的蟹座都是沙拉肉浇泡面，大卡成功啦，大卡把吃货团狼是鸡的牌要脸，做自由心随便睡，来到了还要撒娇啦，玩游戏里撇子金瓜菜和猪下水，草头圈子大卡成功啦，还剩一道菜啦，大卡把吃货团把萝卜萝卜丝饼萝卜丝又肚子忙活半天终于完成啦，大卡把吃货团太菜不等于太菜。